好，我是阿姨妹。今天承包了一艘渔船，准备出去起网，能起到什么东西，能起到多少，都是一个未知数。我们一起出去看看吧，走！哇，这么冷的天，还有一个渔民在底下潜水，应该是船底有沾了什么东西，然后准备拿出来吧。他们应该很早出去起网了，这么早就回来了。嘿，出发喽！今天出来见世面喽，各种各样的赶海方式都是不一样的。起网喽，起网喽！给大家看一下今天起的渔获，有金骨鱼，还有皮皮虾，还有青口哦，各种各样的鱼都有。刚起不久哦，还有哇，这石头蟹好大哦！哇塞！哇，没见过这么大的石头蟹，这个值钱哦。起完网之后就往海里放网啊。大货了，上货了！来，上货喽！抓了好多啊，今天。哇，好多鬼婆鱼哦！哇，好新鲜啊！有幾多斤數？30斤。哇，这个黄鲷还有鬼婆鱼，鬼婆鱼最多了今天。哇，看那条刺鱼，如果被刺到的话就不得了了。这是海底风筝，还有一条黄鲷鱼。这里对，这里有条刺，看到没？这里有一条刺，如果被它戳到的话，就手会麻痹掉。金骨鱼这么大就很少见了，这个比较值钱哦。煲汤也很好喝的，这个煲百合汤很鲜甜的，或者是清蒸，老人小孩都可以吃，因为它只有一条大足骨头，没有小刺的。哇，你看这些鲈鱼好多啊！哇，还有一条石斑鱼，这个值钱喽！这个在市场买，你想买都难啊，这个很难找到的这种鱼。这个就是石头鱼，这个石头鱼在我们广东会拿来做刺身，它也是可以做刺身的。它身上是有刺的，如果被那些刺到的话，就全身都麻痹了。所以处理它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就是在这个鱼鳍这里，它这条刺。这个煲汤也很鲜甜的。咦，做咩你戒又能反手噶？你戒得炒嗰款嚟嘅？整到啊！搞这个我真不会，这个一定要扯烂这个网啊！就是等我扯完这张网的鱼，我估计这鱼都要晒死了。那边叫做海粉乸，网上呢有一些人叫它海兔，据说是可以吃的，但是我们这边是没人吃这个的。这个在那个大饥荒的时候就有人吃。大饥荒的时候是吧？古时代我老爸那一代饥荒的时候就有人吃这个。哦。这个是救了无数人的生命。它产的那些粉，就像面条一样的那些面条一样的东西是可以吃的。对，像面条那个东西是非常好吃的。啊，对。但这个呢，就好像海参一样。有点像它的样子，有点像。我们家赶海的时候就经常抓到这种，经常抓到这个。对，我不敢拿，觉得它太黏了，有点恶心。这一箱都是黄鱼，黄鱼它的小刺非常多，不建议小人或者是老人吃啊。这个刺是非常多的，吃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些。它适合煎，或者是炸也是可以的，或者是晒成鱼干，然后煲汤这些也行的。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鱼哦，这个鱼叫做埃及鱼，像不像唐氏？唐氏鱼也跟它长得差不多，它也会叮的哦。它的这几个针呢，还有看到没？这个针叮到人也会全身麻痹的，抓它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现在它已经是缺氧的状态，我才敢拿它了。这个煲汤或者是清蒸或者是焖都非常好吃的。这里有一条非常漂亮的鱼，
看是不是很漂亮？它的名字也是非常可爱的，就跟我们女孩子一样，长得比较好看，所以它叫做打豪妹。这条知道是什么鱼吗？这条我们当地叫做洋鱼，你看它的嘴巴是不是长得比较像羊啊？所以它称为洋鱼。然后这个鱼怎么吃呢？它刮鳞是刮不掉的，要把它这里掰开，它这里有一条刺嘛，这个刺叮到人也会很痛的。把这个刺掰开，然后把这些皮剥掉，剥掉之后我们可以清煲或者是打火锅都是非常好吃的。这个鱼怎么煮都好吃，但是我们首先要把这个皮给取出来，拔出来，因为这个皮是非常有嚼劲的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鱼妹的记得关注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姨妹。今天打算跟朋友出去海钓了，期待我们今天会有一个好的收获吧。出发，出发，去大海喽！今天好像的浪有点大哦，风好大。看我们的海面上像不像一片镜面？到达目的地了，就在这个风车塔下面钓鱼。这个水好蓝啊，深不见底的。准备工具，愿者上钩，期待有大货吧。啊，上鱼了，上鱼了，这么快吗？啊，空军，再放下去。上货了，上货了！哇，感觉扯不上来啊，是条大鱼，好激动！哇，化鱼，换位置，换位置，钓鱼要经常换地方，这里没有就换一个地方。换个地方，马上有货上了。哇，漂亮！这条是化鱼，这不是我钓的，就当是我钓的吧。反正我还没钓上来呢。还这么深吗？喂，上货上货！掉了啊，掉了！跑了！刚刚被你弄跑了啊！哦，鱼还在这里啊！有没有那个网具？哎，跑不了，该是我的还是我的，大力鼓哦！这是钓到鱼窝了，哇，还是化鱼！加油加油！哇，终于钓上来喽！这条红鳝鱼刚刚钓上来的哦，非常漂亮。你看这里就有一条线，噔噔噔。加油！哇，红鳝鱼是吗？还是化鱼？他那一条。哦。这感觉好极了！上货上货上货！哇，连续上货，精彩的不得了！又是化鱼，你是钓到化鱼的窝了吧？钓了一个，好了，找到。丢鱼好大條啊！幾部丟魚啊！我钓鱼钓不上来，我今天就负责后勤工作，我就是不会钓鱼的阿姨妹。可能长得太帅了，影响到钓鱼了。鲜明的对比，一个频繁上货，一个一直在钓。来，后勤来了，好收获今天。来，好。终于上货了，兄弟，钓了这么久，一直看别人上货，多不好意思。哦，马有鱼哦。哎呦，这个就是马有鱼，有一头小马有鱼，可能他的家族都过来找了。来喽！哇，你就是钓花鱼的。哇，他拉着这个钩，像大鱼哦。感觉我的手，慢点，上来摇。摇。好，起来。哇，终于上来喽！别动。副驾双飞
哦，这个头啊，这个很毒的，这个鱼被刺到就不行了，不得了了。哇，一箭双雕，这个鱼是我钓上来的哦。来，哎，慢点意也是画鱼哦。这个鱼饵还在哎，他没吃吗？在钓鱼的时候衣服没湿，回来的时候被浪打湿了。钓完鱼回到码头这边了，现在要去我朋友那间店吃刺身。我们把今天钓回来的鱼处理一下，还是非常新鲜的。我们钓的鱼准备来铁板煎，来学习一下厨艺。好香啊，看着都流口水了。这个调料就是精华了，谢谢。嚟，你要食翻你條紅衫。我要吃一整条的啃。好好吃。狮子钓的果然是不一样，又加上另外一种不一样的煮法，味道特别不一样。连骨头都是酥脆的，真的好好吃，外酥里嫩的。哇，好漂亮哦！这米饭会跳舞哎，看到没？芝士煎大狗虾，放下柿子调制的芝士酱，谢谢。哇，好香！哇塞！哇！开吃喽！来喽！好好吃，好好吃！特别是这个芝士酱非常好吃。哇，这么高级了吗？好的。芥末也是自己调制的。我要开吃了。上面这些也可以吃的。鹅肝。蓝莓也是自己煮的，哇，哇，真的好好吃！哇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哇塞！这才叫厨艺。刚刚煮熟了，好好吃！今天是大饱口福的一天了，好吃吧？哎，给点回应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是有一妹的记关注哦，拜拜。这么大的海蜇，比这个篮子还要大一个，哇，切得好解压呀！你们要不要来尝试一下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姨妹。今天我们来到闸坡码头这边，准备收购大量的海蜇。现在渔船刚好回来了，我们过去吧，走。啊，这两船全是海蜇，哇，好大个！哇，这么大的海蜇，一个海蜇的重量大概是5到60斤左右，非常大哦。但是它慢慢会蒸发的，因为它的身体含有非常多的水分。这个就是水母，
是不是很大？有很多人认为海蜇有毒，就是水母，它哪个地方是有毒的呢？就是这个地方，就是裙摆这个地方，因为它这里有一些粘液，如果它散发出来在你身上的话，就会发痒啊。这些吃的话是可以吃的，我们处理好都是可以吃的。又拉手一车了。这个码头每天早上都会有非常多的渔获回岸，你看，哇，那鱿鱼好大。说完了海蜇，接下来教大家怎么吃海蜇，走。哇！回到工厂这边了，准备开工了。你看这些海蜇多大！网友知不知道海蜇哪里是头，哪里是脚啊？这里呢，并不是头，这里是它的皮。我们把它翻过来，这咋整？我翻不过来，翻过来这个吧。翻过来的话就是这样子的，翻过来就是这样子。这个就是它的头部，还有它的脑。它的脑的颜色会深一些，就是这些，就是这个脑部，这个头部会更加好吃一些，这个地方也会比较贵。回到工厂之后要进行处理，切割完还要加工，很多道工序的，不是那么简单的。当你们工作有烦恼的时候，切一下海蜇还是蛮解压的。特意切出了一块给大家切来看看，解压。好开心啊！海蜇还有一个特点，就是海蜇90%是水来的，如果拉回来不及时处理的话，就很容易变得无影无踪，所以拉回来要马上处理，特别是在太阳底下的那一部分要抓紧时间处理，不然的话就找不到海蜇在哪里了，化成水了。拿回来了海蜇，这是属于半成品。今天我准备来一个凉拌海蜇，吃多少煮多少，够没，老爸？再来点，够没？够了吧？再来点。哇，这怎么搞？凉拌。哎，对，我就是这样想。这些大小不均匀的可以再切一下，切这个好解压，好爽。清洗干净之后放入水中，焯一下水，马上就捞起了。弄调料喽，蒜末还有小米辣，再来点芝麻，热个揉，把香味逼出来。啊，好香，逼出香味来了，把它倒进去，放点芝麻油。放一点白糖，再来点酱油，再来点凉拌醋，根据自己的喜好可以放上黄瓜，也放点葱和香菜。这个凉拌估计有很多网友比我还拿手，尝一条，尝个小的，好脆好脆。这个在煮之前一定要浸泡2个小时左右才凉拌，要不然太咸。要放点白糖，根据自己的口味来调试。味道怎样？来，感觉如何？好吃吧？嗯。这个下酒菜，夏天吃这个最爽，要放冰箱冰镇一下，好吃吧？嗯，可以。做这个海蜇凉拌就是这么简单，相信凉拌菜有很多网友会胜过我的，我这个还是根据自己的口味来调的哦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鱼妹的记得关注哦，拜拜。